喂，大家好，我是景律师，风景的景。谢谢大家今天参加这个讲座。主要今天的讲座的题目是给我们 San Diego 的小公司、小生意。我也知道最近因为这个 virus 的事情，很多这种小公司遇到了很多金融的困难，所以今天主要我是想要介绍一些我们政府有提出的一些什么样的帮助，那要求大家如果听完这个讲座，可以就是自己去申请这些帮助啊，因为这个是蛮重要的，尤其是我们现在小公司很多没办法开业，所以这个是我想今天的大题目是这样子。那事先我开始，做一个自我介绍啊，我在 San Diego 是主要是做房地产跟商业的法律方面大多我的案子都是房地产或是商业的纠纷。那我也是在 San Diego 做律师已经蛮久了，所以我认识了很多在 San Diego 的一些生意跟公司。然后今天的讲座主要就是会说出一些我常遇到的一些最近常遇到的一些问题，关于现在的 coronavirus 的事情。那我也让大家知道我的母语其实不是中文，所以有时候我可能用中文是没办法解释很清楚。那如果听了这个讲座有些什么问题，或者有些什么题目我是没有办法没有讲得很清楚，鼓励大家就是问问题所以我可以就是讲看能不能讲清楚。可是让大家知道我母语其实不是中文，是其实是英文，我是在美国长大的所以就让大家这样子知道一下。那我们的今天的 presentation topics 主要是讲这个我们联邦政府有提出什么样的帮助，跟加州政府有提出什么样的帮助，然后我们各个地区，有什么帮助。那因为我主要是在圣地亚哥，所以我会再多解释圣地亚哥的一些有什么样的帮助，所以请大家就是听。那因为我代表很多小公司。我想就是让大家知道一下，我常遇到的现在最常打电话给我们咨询的是，关于这个租金的问题，对不对？很多，比方说按摩店现在必须要关，很多有打电话说问景律师，我是不是一直需要就是付房租，还是我的租约里面是不是有个条件让我就是不需要付房租，或者暂时停止付房租。以我的经验，大多你们签的这个商业租约是没有一个条件说，如果遇到这样子的金融的危机的状况，可以让你们主动的退出这个租约，或是让你们暂时停止付这个房租。除非房东现在是好心的让你退出，或是暂时免掉付10月或5月份的房租，几乎租约里面没有这样子的条件，然后房东也不需要答应你。可是市政府，尤其是 San Diego 政府跟整个加州各个地区的政府，应该已经通过了一个暂时的法律，就是让很多这种商业的租金暂时，不需要先交，然后还可以延后交这个房租。那我需要就是多解释清楚，这个延后交房租不是等于说就不需要交房租。像 San Diego 的新的法律是说，如果租客有遇到因为这个 virus 的事情遇到了金融的状况，你可以发个通知给房东，发通知7天之内就要提供一些文件给房东，证明说你的生意有被影响到这个 virus 的事情。你如果有这样子做的话，房东必须让你延后交4月或5月份的房租。然后法律是给你到9月份，
就是付清这个4月跟5月的房租，所以几乎房东就是变成像一个银行借你2个月的租金，然后让你给至少6个月的时间去还这个租金。所以现在这个法律是这样子可以帮助的，可是没有一个法律是说，你可以免掉或者不交这个房租。再加上很多有问的，那如果我不交房租的话，房东现在是不是可以行动一个 eviction 把我赶走？现在是其实没有个法律有说这样子，可是法庭因为都关了，法庭现在也没有办法就是行动发法庭的文件，所以几乎房东要把你赶走的话也是做不了，所以几乎你们现在不需要担心，万一我去没办法付房租会有怎么样？OK，可是我可以跟你说，虽然暂时没有付房租，这些房租还是迟早是会要交的。OK，所以如果你是没有9月份还这个4月或是5月份的房租，那时候房东就是可以行动这个 eviction，把你就是强迫你就是关门。所以这个是我想让大家知道，这个其实是我最了解的这个方面。OK。那我先就开始了。先我就是要让说明这个联邦政府有提出什么样的帮助。第一个 program 我想要介绍的就是我们英文是叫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这个 program 主要是帮就是小生意，就是。可以借从政府借钱，这个借的钱是用来发公司的这个人工的薪水。OK，所以主要这个贷款的这个 program 目的就是让小公司可以直接从政府借钱，这个钱可以用来就是付给人工的薪水。OK，那这个贷款，如果你有按照这个政府提出的条件来发给员工的薪水，政府就可以免掉这个贷款，就是不需要再还这个贷款。可是你必须就是要按照这个他们的贷款的条件。OK，所以如果你用这个钱没有就是不用来发这个员工的薪水的话，那等于说你还是可以借钱，可是就是要还这个钱。所以这个我现在就是介绍这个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OK，那要怎么申请？申请时间其实政府现在通过的法律是，他有这笔钱，这笔钱是会给银行，像如果你是美国银行或是 Chase Bank，你就会直接通过 Chase Bank 跟美国银行去申请这个。Okay, 所以，如果你的公司有个账户在 Bank of America 美国银行，或者在 Chase Bank，你可以直接就是联系你的银行，说我需要申请这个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他们就会给你一个表，你就填表，你要提供他们要的这些文件。OK，那谁可以申请？几乎他是说是小生意。什么是这个意思？小生意，简单说就是你如果人工没有超过500，就是算是小生意。OK，所以大多我们华人圈里面的按摩店、餐馆啊，这种小 startup 公司都是算是小公司，所以都是可以申请这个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OK，所以这个如果你没有超过500的人工的话，几乎你可以 qualify。包括你如果是个人是拿 independent contractor 1099或是 self employment 的话，你都是可以申请这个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那我需要再多解释，因为很多人有问我，尤其是我们按摩店，对，就说景律师，我的人工都是收1099，而不是拿 W2。我是不是可以用1099的薪水来申请这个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 的贷款？
我就说不行，这个 program 主要是保证 W-2 employees W-2 的人工，所以你如果二月，这个是按照二月十五号，你如果二月十五号之前没有发 W-2 或是没有 W-2 的人工，你就是没办法用还1099的薪水来申请这个贷款。OK，所以比方说，像我的事务所，我就是有人工，每一个人工每个月或每个两个星期都是有 payroll statement，就是公司然后是发 W-2，所以公司有代替人工付一部分的税，然后人工的税也有走，直接就从他的薪水有扣。OK，那我就是可以拿这些 payroll statement 给银行，银行就是会看说 OK，我可以借多少，几乎平均来说是差不多2倍的 payroll 的 statement 可以借的钱。OK，可是你如果人工都是拿1099的话，你这公司就没办法用1099的 statement 来申请这个贷款。我多解释。1099，你发一个人工1099是代表你的这个个人的人工，你的人工他们单独是一个小公司，虽然你的公司是没办法用这个1099的 statement 来申请这个贷款，你的这个人工拿这个1099，OK，他自己就可以去申请这个 PPP 的 program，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OK，他就是要证明说，我是拿1099，所以他从法律角度，他们是自己的一个小公司，所以虽然公司是没办法。如果没有 W-2 的人工的话，就是要靠每一个人工自己要申请这个 program，OK？那我再解释这个贷款的这些条件，是可以 loan details and forgiveness，OK？是按照什么样的条件才可以说，政府才是会让你就是不需要还这笔钱？第一个条件就是。他给你借的钱75%必须要用来发薪水，OK？我再说一遍，75%他借给你的钱必须要用来发 W-2 的薪水，不是1099的薪水，是 W-2 的薪水，OK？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25%的就是可以用来花在其他的公司的费用，假如说需要用来付房租，或是水电费啊，或是如果你有什么贷款的利息啊，都是可以最多是借给你钱25%可以用来薪水额外的费用，所以这个是很重要，因为之后如果你要求。政府免掉这个贷款的话，你还是要提供很多这些证据来证明你花这笔钱是用花在什么事上。如果你没办法证明说你是有发 W-2 的薪水给你的员工的话，政府就不会免掉这个贷款。OK，那很多就问我，OK，那如果我借了钱，他政府不没办法免掉的话，还这个贷款是有什么样的条件？第一个付款的日期是6个月之后，所以几乎有6个月的时间不需要还这个贷款，OK，你也不需要有什么任何的担保或是抵押的什么财产，说个人不需要担心什么信用调查，或是提供个人的什么税表啊，等等，OK，没有什么手续费，OK，所以这个我也是让大家知道，另外一个条件就是你必须要按照我们你2月15号之前的人工数量来申请这个贷款。然后之后，如果要申请说要求政府就是取消这个贷款，你必须就是要证明说你原先的人工数跟现在的人工数是一样的。所以，比方说，如果我2月15号之前我的公司有10个人工，OK，我是用10个人工的 W-2 的 statement 来申请这个贷款，那。
你要申请这个 loan forgiveness 的时候，你也必须要证明说我一直有承担十个人工，用这个贷款来付十个人工的的薪水。如果你说我现在只有五个，之前是十个，现在只有五个，这个就会影响这个政府会愿意就是取消多少的这个贷款，所以这个是你要仔细的，因为你要了解，主要这个 program 是用来发员工的薪水，因为现在政府是担心说，如果很多这些小公司开始关业，对不对？那就是很多员工就是没有工作了，所以主要他们是要保证说，我们的员工还是一直可以，虽然他们可能没有工作的时间不多或是什么，可是至少他们还是可以拿他们的薪水，所以这个是这个 program 的一些条件，我需要让大家知道啊。Okay. 那额外的一些其他的 program 有一个叫 Economic Injury Loan Assistance， 这个是直接就是通过不是通过每个这个公司的银行，这是通过其实在那个 SBA 是 Small Business Administration， 这是一个联邦政府的小部门，就是关于主要关于就是小公司 small business， 他们因为你们也知道，联邦我们的联邦立法院就是通过一个 $2 trillion 一个 package，OK，这个钱就是很多大部分的这个钱就是用来借给我们小公司。你如果去这个 SBA 的 website 的话，他会其实解释。你可以借到差不多200多万的一个小贷款，利息是蛮低的，3.75%的利息，然后你有30年的时间可以还这个贷款。那因为我也是在华人的家庭长大，我也是代替很多我们华人的公司，我也了解这个可能是一个文化上的一些差距，有很多就是说，景律师，我没有这样子的习惯去借钱去开业，对不对？这个很可能是一个老外的，或者老外美国社会的一个习惯。坦白说，我可以跟我，因为我代表很多就是白人的公司，白人公司很容易，他要借钱就去银行借钱，他们有这样子的习惯，然后钱啊，很多公司也欠了蛮多钱，然后就问说，景律师，我从来都没有借过钱去开业，所以我不太了解。那这个就是我们美国政府提出的一个方式来帮助小公司，就是必须要去申请这些贷款，这是直接从政府申请的贷款，然后他给的条件算是比较好，30年的时间可以还这个，然后 3.75% 的利息是算低，所以这个是这个 Economic Injury Loan Assistance。 会申请这个其实也是没有那么复杂了，反正你就是要去那个网站申请表填好他们要求的，普通的就是每个月的这个银行账单，2年的税表，对不对？然后其实真正他们要求的什么的东西其实也是不是蛮多，反正你们就是需要就是去这个网站去申请，就是 SBA 的 website。 OK， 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两个联邦政府有现在有的 program 来帮助我们小公司。所以第一个就是 Paycheck Protection Program， 再简单解释，这个其实是鼓励很多小公司去申请，如果你有发 W-2 的薪水，你可以用这个 W-2 的薪水来借这个钱，然后之后如果你要求政府要免掉这个贷款的话，你可以就是要证明说我有用这个贷款来发这个 W-2 的薪水给我的员工，政府就会免掉。
这个是我鼓励大家去申请的。另外，第二个就是那个 Economic Injury Loan Assistance，OK，这个就是给小公司可以给到200多万的一些贷款，然后利息也蛮低的，是3.75%，然后可以有30年的时间去还这个贷款，OK，所以。我知道很多，就是说，其实为什么我要贷款，对不对？我很多就是说，景律师，我真的就是想要关业，对不对？我也不想要再做生意的。问题是你现在就是有个租约，然后房东不让你退出，所以你也是必须一直要付这个房租，或是延后交这个房租。所以我的建议是。你如果现在是真的是交不了房租的话，你当然是可以发个通知给房东，说我要延后交4月跟5月份的房租。那我也让大家知道，有可能5月底这个事情还是没有，这个 virus 事情还状况还是没有变好。那这个些法律都是随时会改的，市政府也了解我们的经济的情况，所以很可能他们也会延后，让6月跟7月的房租延后。那延后这个是什么？可以给你时间去申请这些贷款。现在你可能在新闻就是听说很多这些贷款，很多人现在都在申请，所以几乎你要申请也是申请不了，对不对？你去网站很慢，或是他就是一直说 Chase Bank 或美国银行会打电话给你啊，或是什么东西，反正这个我们都知道会花点时间。可是你延后交房租2个月的时间，几乎就会给你需要的时间去申请这些贷款。收到这些钱的时候，你就可以用来。哎，就是还这个欠的这个房租啊，或者是帮助你付这个房租，所以主要这些为什么现在政府让你延后这个房租，主要是给你一个机会，给你一点时间去申请这些政府有的这些 programs，OK。所以这些是2个联邦政府有的一些 programs。那下一个我就是要，解释我们加州有什么一些 program。加州政府，其实没有个什么很特别的什么贷款的 program，唯一他们有的是叫做 Disaster Relief Loan Guarantee Program。这个其实不是真正一个 loan，一个贷款，不是一个银行给你一个贷款，这是一。有一个政府的部门，就是会替你当保。你现在如果去银行去申请普通的一些商业的贷款的话，他肯定会拒绝，尤其是现在的金融状况状况经济的状况，很多银行其实。不愿意借钱，对不对？因为借钱给小公司风险太大，万一还不了的话，就有问题。可是这个 program 就是让你有政府替你担保，right？你去银行申请贷款，很多他就说你现在的经济的状况，我不愿意。借你钱，除非你有一个担保人，对，保证说，万一你公司付不出这贷款，谁可以帮你代替你付这贷款？我这个 program 就是让你，如果你通过这个 Small Business Finance Center，OK，去这个网站去申请的话，他就与你提供这些文件。要求的文件，他就会替你当保人，然后你就可以通过他们选的这些银行去借这些钱。OK，所以银行就是比较放弃的，愿意就是借你钱，因为你有这个政府的担保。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加州政府的有个这样子的 program，哎，我也鼓励你们大家可以去这个网站去查你们。的公司适不适合去申请这个 program？那申请的 process 几乎，这个有点跟联邦政府的条件有点不一样。它可以让公司有750人工的公司可以用这个 program，OK，然后，它也这个担保的这个。
部门也是愿意担保到最多是95%。说，假如说你是借了100多万的贷款，这个担保他们愿意担保就是100多万，95%的100多万的担保的部分。OK，然后是7年的时间去还这个。哎，其他的什么利息的调整啊，这个其实是银行你申请提供这些文件的时候，他们就是会查，然后给你他们认为适合的利息。现在我是没办法确定利息是多少跟这个条件，可是因为这个是按照每个公司的金融的情况，对不对？他们的税表上收入、银行账单，他们就会提出他们的利息跟还款的条件。OK，所以这个是加州，我知道加州有的，加州政府整个加州其实没有什么像我们联邦政府有的这样子的 program。那每一个各个地区的城市，其实他们也是他们有他们特别的一些小生意，帮助小生意的一些 program。我建议，如果你不是在 San Diego 或者 San Diego County，或者你如果在其他的地方，建议你去你们市政府的网站去查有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些 program 可以让小生意去申请。因为几乎我了解的每一个现在的城市都是有开始行动一些这样子的小 program，让小生意去申请。像 San Diego 有一个 program 叫 San Diego Small Business Relief Fund，OK，这个是我们 San Diego 政府有一些比较大公司捐了一些钱，差不多10 million 的钱，让我们小生意就是去申请。这个其实的贷款是比较小数目。平均来说，差不多1万到1万5的小贷款，这只是一个短期的这样子贷款，然后也可以免掉。如果你有按照他们的贷款的条件，这个政府也是会免掉，你不需要还这个贷款。OK，问题是，OK，最近我有上网去查这个贷款，几乎上星期五。他们就开始收这个申请表，从5点，他们就已经收到了6500的申请表，几乎捐的钱，这个 10 million 几乎已经用完了。所以你如果现在要申请的话，是可以申请，可是就是要看有没有其他的 San Diego 的大公司或是其他的公司愿意捐钱。捐钱给市政府用来给这些小公司，所以几乎现在这个 program 的钱已经没有了。可是他们现在是有计划去要求有更多的钱，所以你如果要申请的话是可以申请，可是就是要等。所以这个是 San Diego 的这个 program，那谁是可以申请？几乎大多都是可以申请，可是他有就是说有一些公司就是不能申请。假如说你的公司如果主要是做这种贷款的方面的话，或是投资的方面，你是没办法申请。他说打高尔夫球的这些 courses、racetracks 或是赌博的一些公司生意是没办法申请，nonprofit 是没办法申请。如果你的公司是做就是不合法的事情，当然也是不能申请。主要这个条件是说这个，因为这个大麻的这个。大麻的现在联邦法律是还是不准，可是加州法律是准，所以那这个是申请这个贷款，其实是说大麻公司因为还是属于不合法，至少按照联邦法律是还是不符合合法，所以很多的大麻的这些公司是没办法申请这个贷款，这个圣地亚哥的这个贷款。home based businesses，所以如果你有开公司，假如说你是有时候做点水饺，买卖水饺，然后主要是在你的家做这个生意的话，也是没办法申请。
或者连锁店也是没办法申请，或是你的公司如果有超过100个 full time employees，OK，你也是没办法申请。所以这个是限制，不像联邦跟这个加州有限制是500跟750。这个 program San Diego 的 program 是最多是你不能超过100个员工。OK。那这个申请的 process 其实跟其他申请贷款的process 也是差不多。你必须要提给这个IRS 的税表，tax returns bank statement 就银行账单 current balance sheets，OK。所以如果你有会计师有做你们的这个公司的这财务的话，他们应该有这个 balance sheet 可以给你，所以很顺利的，你收集这些文件，你有手上有的话，很顺利就是可以申请这些贷款，OK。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联邦政府、加州政府跟我们各个地区 San Diego 有的一些 programs。那我很多就是说，景律师这些贷款是不是真的是有帮助我们小生意，对不对？我不喜欢借钱，因为我又是要还这笔钱，我也不知道长期我的生意会怎么样，对不对？我也了解这个，OK，这个你问我政府现在有没有做？够去帮助我们小生意，我也是认为我们是现在政府是没有做够，可是这个是情况会随时改变，对不对？我们现在选上的这些 politician 也了解我们现在的经济，遇到这样子的状况，需要更多的帮助，所以随时他们会通过新的一些 programs 或是新的一些法律可以帮助，可是现在。我只是说，现在的法律其实没有说有那么多可以帮助的，反正是有这些贷款可以申请，我也鼓励大家去申请这些贷款。最后我的联系方式是在这个 Power PPT 上，OK，最后一页，我的邮件、公司的电话跟我的助手的邮件。如果需要什么。个人或者需要约什么咨询的时间，我们的事务所现在都是30分钟电话免费咨询，所以有什么问题或者需要什么帮助的话，你如果可以跟我联系约个时间，我现在很多有找我的，所以其实你们需要咨询的话，建议就是先打个电话约个时间，或是发个邮件给我。约个时间，我才可以保证我有空去给你这个30分钟的免费电话咨询。OK，所以有什么问题，鼓励的问啊。可是我可以跟你说，很多这些贷款的律师也是没办法真正帮助，因为是我们律师也不太了解你们的公司，对不对？很多这些表都是会计师。你们如果有会计师的话，他们手上有这些文件，看会计师愿不愿代替你们去帮你们申请，因为我知道很多申请这些东西有语言上的困难，看的申请表都是英文的，我们事务所是可以帮助你们申请这些东西，可是我建议你们先打个电话给我们，约个时间咨询，看我们是不是适合可以帮助你们申请这些贷款，所以谢谢大家，谢谢你们今天来参加这个讲座，有什么问题的话，请在这个微课里面直接发问题，我会回答；或是如果你们有比较不想要跟大家宣传的一些 information，你可以就是跟我直接联系。好，谢谢大家，再见。